我高中的绰号就叫大鼻孔，然后每个人叫我说，大鼻孔，大鼻孔什么的。然后以前外号都是蹦恰恰，大家都会拿这个来，就是你有大到这种程度吗？我以前的鼻孔是大拇指伸进去还有空隙。放学回家毁鼻孔吗？对，那你要拍照的时候，以前要躺着拍照什么的，你都会觉得那个角度不行，你就先捏住。小时候的把戏。以前以前在网络上有卖一个东西，缩鼻翼，鼻翼的那个放在里面，对，放在里面，然后你鼻孔就会被撑起来。不会哦，你好强，你好强哦！我小时候弄起来，我现在弄不起来。而且你吸的好厉害，你好缩，我有哎。人的外貌真的这么重要吗？但在心理学里面有一个研究，是60%，有60%在于你的第一印象，对于这个人的感官会影响到你。所以就是说，其实很多人的外在在一开始就加分了。可是我们今天不是要讨论容貌焦虑，或是说你长得没有像你心中的那个标准，然后被欺负等等。我们要讨论的是，如果你的长相变了一点点之后，你的生活或是你的人生、你的事业、交友会不会真的有改善？哦，没错，有些是一点点，有些是大变。对，不一定。大变，稍微算是中变吧。大变，中变。你中变，快到大变，可是还没大变的中变。然后木野，你有变吗？有，我以前有胖过。没有，我觉得你最大的差异是我认识黄木野应该十几年有。十几年。他以前是那种绑个双马尾，然后白白的，然后什么的啊？你看，是不是那种啊的那种？而且我那时候已经胖到我已经眼睛都变单眼皮，然后整个人都肿到不行了。那是很日系，我大学的时候好像黑社会的妹妹。对，没有，那确定吗？妹妹比较可以长相，你觉得人生很可爱吗？有，因为其实我那个时候原本是瘦的进大学的，所以我进大学以前其实学长姐是很照顾我的。后来就是因为大一的时候玩太凶，就是我们就会夜唱夜冲，但又不敢不上课，所以就一直熬夜一直熬夜，然后就像充气球一样。我每一次回家，我妈都有吓到，但是我妈没有讲，她大概过了3个月后才说，你怎么变那么好？但是她讲的时候，我已经照镜子，是真的已经胖10几公斤的那一种。哇！然后后来我就发现，为什么学长以前都会载我，后来都不载我，都载别人？因为轮胎会踢一边。对，或者是以前联谊的时候，大家都抢着给我抽钥匙，但为什么后来大家都会闪我的？要赏我抽签的，可是你的五官还是可爱的。可是因为就是其他女生是瘦瘦的，因为我觉得台湾人的男生喜欢都是那种瘦瘦娇小。那个时候流行，那个时候流行，现在也是流行，现在不流行。现在应该喜欢有运动的人，对，是不是走在流行尖端，运动运动。但是因为那个时候真的差很多，就是学长姐，而且以前是有人帮我做报告，后来变成我要帮别人做报告。我那时候我就是照镜子，然后就认真看了自己，而且我妈也提醒我，就觉得。真的胖了很多，所以你后来瘦了之后，你人生真的变得比较顺，是不是？有，因为那时候我变瘦以后，刚好我的排咖，他女朋友有一天代班那个车展的模特，他突然生病，然后我就去帮他代班，然后就发现，其实蛮好赚的，那时候去一天大概就有4000块。SG 对，大学的时候，然后后来那时候去完后就发现，其实每天都有各种 SG 的展可以去走，对，后来就因为。吃到甜头，觉得大学生觉得4000块很多，很多。那时候我就觉得，对，所以我那时候就是接了很多 SG， 就发现，越来越瘦，好像工作可以越来越多，我就开始一直变瘦。所以是真的工作变很多，赚的也多，有多，对，有多。那时候大概一个月可以赚到50000以上。哇，大学生的，对，大学生真的可以，而且是课余的时间去赚的。其实就是不读书。你现在已经变大人了之后，还是有这种感觉吗？大人的时候吗？现在大人的时候，现在一听到通告4000，我呸！没有，我觉得还是不错。是因为我现在路线不同了，就是我现在想说，你现在变成是健身派的时候，反而也开拓一条新路吗？对对对，一些不同的路，而且我现在就是要花很多时间运动，所以说可能要在健身房时间比在这里忙还多，所以才没有那么常出现。不是因为你说的哪一样？你知道吗？他脖子的血管感觉都快喷出来了，而且他背后怎么穿红色？4000也接啦，4000也接，我说是1500也接好不好？就是商品放在这里，200你接不接？200。现在接什么？才能接小孩子啊？200就能接什么？可是小
文，你牙齿后来弄了之后，你的事业有变顺利吗？我觉得刚好，因为现在是满一年，有慢慢消肿到正常的状态，对不对？虽然说现在其实摸起来这边都还是麻的，还是麻的，一年还麻。他说因为神经还会恢复，因为每一个人的状态不一定，所以不知道什么时候。他说也有可能有些人会麻个五年、十年，就是不会影响到生活，可是这边摸起来就是麻麻的。别人舌吻，你这下唇是没感觉的，就就他都可以，他都可以咬得很用力。真的，最近有一个工作，我觉得屌到爆炸。哪一个？屌到爆！他访问韩国艺人啊，对对对对对对，是朴叙俊跟韩韶禧。韩韶，多厉害！而且等下全台湾是只有你一个人访问到，有两个，还有另外一个 YouTube， 我们分开一起去访问这样子。为什么会找你？是因为你正颚手术很成功吗？可能也有。你是去演吗？我觉得就是做完这件事之后，整个幸运大开。真的是这样。而且除了访问到他们之外，我们还代表那个 Netflix 的台湾拍了一个宣传片，跟朴叙俊他们同框这样子。朴叙俊本人真的帅爆了，帅到爆！然后韩韶禧脸这么小，所以今天要进入那个正颚手术。不是，因为我看到那个影片，我觉得很替你感到荣耀。我想说，你竟然可以看到他们俩本人，那是超紧张，因为我们其实有规定一个人只有三分钟的时间。可是他们俩好像很开心被你访问。对对对，他们因为他可能一整天都是比较很震惊的访问，可是我就比较荒唐一点点，所以他们有点被我小逗乐这样子，就是哇，好幸福哦。好厉害啊！因为他们也在那边笑场，然后我想说，哇，你成功了。因为规定很严格，是因为他们经纪人都会在场外，然后只要超出一点点访纲，他就立刻说不行不行不行，或者时间超过就说快快快快快。对。然后我就比较脸皮稍微厚一点点，一开始我就跟他打招呼说，请跟观众打招呼，然后顺便跟我打招呼。然后他们俩就啊，跟你打招呼？我说 yes。所以他们有真的跟你打招呼？有，他们安妮亚森啊。啊，好棒哦！你这一题就成功了。那时候我就觉得说啊，算是有点越来越运气很好这样子。所以这个工作应该是酬劳不多吧？其实没有酬劳，就是有车，就是他帮你付掉那个机票跟住宿的钱。值得了，这很值得吧？目前也想去，这太屌了。这是你目前炎艺生涯你觉得最值得拿出来炫耀的事吗？好像是哎、欸，哦、就觉得，就因为毕竟我们是坐在同一个台子上，然后现在就我们三个人，我觉得。每次想到的还是觉得像做梦一样。你有握到朴叙俊的手吗？没有，因为有规定，就是也不能自拍，也不能触碰。可是最后有大合照的时候，我也很幸运的卡在一个他们的正旁边的。那是因为你可以卡，因为我怎么站都不能站，这么严就卡不进去，卡住很多空间，卡掉，好幸福，这很棒，很厉害，这正颌手术很值得，很幸运。所以菲比，因为你在弄什么之后，牙齿是最。感觉最差异最大的牙齿，因为我有带我以前还没有就是整牙以前的照片。你为什么只切局部？没有，因为如果我整全部的话，被发现我动太多地方。我们中间还有缝隙哦、喔，我有些东西没有。你还有隐瞒的事對我？我有跟你们说，可是我有些东西没有跟观众说。哎、欸，可是说实在，有一阵子如果流行那种日式的话，那个女生的虎牙日本人很受欢迎。对，然后我就以前就觉得很没有自信，而且是当时有一个男朋友，就大学的时候。男朋友跟我说：“哎，宝贝，我觉得你什么都好，但是你牙齿真的好丑。”他就是有点往外。对，然后这个是已经戴完牙套了，可是他还是没弄好。他就是还是龅牙。然后医生跟我说：“你天生条件就是不管怎么戴就是龅牙。”他说：“你没有办法调整。”就贴片的时候，我第一次做贴片是那种，他说不磨牙，直接贴上去。是。对，那不是更飞吗？然后我那时候想说，哎、欸，不用磨牙，不会伤害到自己的牙齿，我觉得很棒，我就花了10万块贴八颗，结果一贴上去之后，哇，他的牙齿是更飞，因为它是等于一个都更厚啊，对，更厚。然后那时候笑起来就整个人这样爆出去。后来我就整个把牙齿全部拆掉，然后重新去牙齿拆掉，牙贴啦，就是上面的牙贴，然后拆掉之后做那个要磨牙的，然后磨牙之后终于可以把它磨薄很薄。对，所以我现在牙齿就像刚照片一样，真的是直的。对，现在就是牙齿。对，我现在就比较敢笑，我以前笑的时候都会这样笑。可是牙齿整个弄完之后，你会觉得你人生变得怎么样？就是会觉得你不会有太多顾忌，你会想笑就笑，你不会想要去这样压。然后还有就是缩鼻翼，我觉得超值得。缩鼻翼，因为我以前大鼻孔，我高中的绰号就叫大鼻孔，然后每个人叫我说哎、欸、大鼻孔大鼻孔什么的，然后以前外号都是蹦恰恰，大家都会拿这个来就是。你有大到这种程度吗？我以前的鼻孔是
大拇指伸进去还有空隙。要放学回家毁鼻孔吗？不要没水准啊！大家都会开玩笑说什么充电器要找不到插座就来插我鼻孔就好了，好夸张，真的。那你为什么可以拍今日我最美？因为今天我最美，他不会走路走一走的时候从下面往上看到我啊，因为我就很怕死亡角度是人家从下面往上看。嗯，对，尤其是躺着，以前要拍一些什么床垫什么的，我都躺下去，我想完蛋了，一躺下去那个鼻孔就嘣就炸出来了。然后我就不敢拍那种会躺着的东西。我觉得我没办法想象哎，我也没办法想象。可是，所以你缩了鼻翼之后，就工作量变大吗？缩完之后人生美好了，因为如果你躺着，你会觉得有自信。你很常躺着呀？你怎么一直躺着？躺着啊！没有，你去度假的时候会躺着啊。对，那你要拍照的时候，以前要躺着拍照什么的，你都会觉得那个角度不行，你就先捏住。小时候的把戏。以前以前在网络上有卖一个东西，缩鼻翼，鼻翼的那个放在里面，对，放在里面，然后你鼻孔就会被撑起来。不会哦，你好强，你好强哦！我小时候弄起来，我现在弄不起来。不是你吸的好厉害，你好缩，会抖哎，你可以躺着拍照嘞，不会啊，好时髦，怎么有缩的？你好时髦，好时髦脸嘞。以前真的都要这样子，然后还有那个东西是可以塞在鼻孔里面，然后鼻孔就会扩张，就会帮你往前顶，之后你就会变窄，然后我就塞了一整天，你还在试缩鼻孔？我弄不起来，怎么可能？有啊，你有啊，你好严肃啊，我时尚了，你很严肃，变得很倒霉的感觉。那今天现场呢，其实也来了几位，他们觉得转变之后，他们的人生也跟着改变了。嗯，那我们先来看一下他们之前，这是动之前的照片吗？看起来好像没什么，看起来已经动过了吧？对啊，其实他眼睛很大，很漂亮。对啊，而且他鼻子也很漂亮。不是，如果长这样还是好看？那我们还是可以猜一下，他这样子的话，他会动哪边？鼻子？就他缩鼻子。可是他刚鼻子已经很窄，他已经很尖的呢，还是唇珠？哦，你他唇珠也蛮大的，他也有唇珠了。女生很爱打唇珠哎，他也有卧蚕。我知道了，这边我觉得应该是来菲比来专家鼻子吧，你说鼻子啊，提眉。哇，提眉，你说把真的提起来，因为他刚刚那个照片看起来有点眉压眼，所以他提上去会看起来更清秀。就是你给他出来还是眉压眼，他动别的地方，你会跟他讲吗？所以提眉这个手术，我觉得嘴巴是打肉毒还是？他是把上面头皮切开来，额头。拉皮啊，可是他们就像用提眉来包装拉皮这件事情，会让你觉得没那么害怕。真的真的，他们现在这样包装。但我觉得他应该之前应该是后来有去会用鼻子，然后去重新缝双眼皮，然后再加上甜苹果肌。我觉得应该是这样。OK， 好，好细节哦。你讲错了三个哦，奇遇。哎呦，真的吗？我讲错还讲错？他讲不知道，我知道，我知道，因为我说他已经是整的很完美的样子啊。是是是是是。对啊。那我们就要来看一下他的本人了。好，那我问问他，来欢迎 Sherry。好瘦啊！很好哎。Hello Sherry， 请问你几岁？32岁。所以你第一次整是几岁的时候整？成年20岁的时候，法定年纪。所以你到目前为止，就是在这个改变上面花了多少的费用？100万。所以我们刚刚看到的照片是你已经整过了吧？对，真的算中期。所以你等一下面具拿下来，会跟之前的照片不一样吗？不一样，完全两个人。嗯，大落差。大落差。是变得更美，是不是？对。所以你是做什么的？我做精品业的。代购吗？对。精品所以别人会因为你的颜值而给你买，会。那我们就要请 Sherry 让我们看一下500万的改变，3、2、1，请拿。Hello Sherry， 所以你是加了卧蚕，对不对？除了手指都加之外，脚趾都动过，手指跟脚趾没动。对，那所以你的腰细是抽脂吗？哦，有抽脂。我们可以从头往下说一些吗？你有补这边吗？额头，额头是我最没做过的，额头没有做过，对，是天生的。然后双眼皮有吗？有，眼睛、鼻子、嘴巴、指法、抽脂、胸。提眉有吗？提眼睑肌。
体眼睑肌什么意思？嗯、就是有些人眼睑肌天生无力，然后我的体验就变得很有神，所以也是拉皮的一种，是不是？嗯、不算是缝双眼皮，割双眼皮的一种，肌肉里面的。嗯，然后隆乳，然后下面抽脂，还有这边。这是什么？这边是什么？上臀补脂，也是自己的脂肪吗？对，好新哦。所以你是坚持死不运动是不是？没有，我天天运动，但是其实就是呼吁大家做完医美整形还是要运动，但它还是会塌，是还是会。哦，那你的牙齿也是有？哦，全口美白贴片。贴片。对，然后是落地白。落地白是没错吗？对，然后嘴巴是有补那个玻尿酸，对，然后这边也有补玻尿酸吗？都有。苹果肌。整了之后，你真的生意变很好了。有，他们觉得你长得很像贵妇，所以也觉得很信任你，是不是？就非常多女性就看到你的穿着打扮，还有你的审美，她会很喜欢，她主动就会来，就是因为你会吸引到她。嗯。对，她就会想要来跟你，就是很靠近，然后想跟你一起玩，她慢慢就是从想要投资你，她就慢慢变成。所以 Baby， 你同事也那个就是医美的爱好者，对，你觉得他做的算真的是很成功？我觉得没什么变，我觉得都没有是那一种很夸张的落差，就是跟以前还是很像啊。哦，因为我的整形那个长度太长，所以的最一开始的不可考，找不到照片。我是觉得卧蚕是真的差蛮多，对，已经不可考。不可考，你是说动第一刀之前？对，你销毁了所有你还没有整形前的照片吗？也没有销毁，它自动已经。就是太旧换新了。你有整形前，你有交过男朋友吗？有啊，那也是感情很，也算顺利吧。应该是说，我觉得之前的就是比较算是同学，可是你整形完了之后啊，就是追求者就是财富量就会比较不一样。同学变同学的爸爸？没有，我知道。Sherry， 就是他自然就财富量级比较好一点，后来他也不敢怠慢，因为一开始就是你可能就只是一个普通的女生，就是学生，很怠慢。对，因为他因为你变太漂亮，后来就追求者很多，那他就是不想失去你。他是不是就幻想你是一个富家千金？他就也没有，因为他觉得带你出去会很有面子。哦。所以他也不会去。不忍心失去你，不想让你伤心。对，所以他对。你会很好，那你有跟我一样有缩鼻翼吗？有。但你现在这个精品的这个代购做了多久？几年了？做了五年了。五年了。现在大概每个月可以？每个月1000万，每个月耶？对啊，因为精品它的单价本来就高，1000万。你都是带什么东西啊？就是爱马仕啊 ，Chanel。哎，1000万是说你自己可以独得，还是说？哦，没有，它这是营业额，营收啦。那你自己可以那个获利多少？也有个1-200啊。而且他的店是开在那个豪宅的一楼，对不对？冠德元件，对，这是你的店啊，是，很高级。后面一整排那个是什么？光装潢好像就几千万哦。对，后面是那个贵宾喝酒的地方。这个地方，我就觉得很眼熟嘛。对，就是在他一楼的那个地方会看到这个东西，对啊。哦，然后都卖真货，对，一定都是真货。帮大家问一下嘛，因为要信任你啊。欢迎鉴定。OK， 好，欢迎 Sherry。欢迎 Sherry。小姐夫犀利的 YouTube 居然开放会员了，只要加入会员的话，就可以得到我们的专属徽章，还有机会可以来看小姐夫犀利的现场录影哦。只是还有机会而已，还有机会而已。反正就有可能。看一下下一位这个更改前的照片，就是一般路人的脸，哪里的工程师？对，他长得很像前男友啊。真的啊，跟你前男友有一点像哎。那菲比，如果你今天要投资这个男生，你会让他去动哪一些地方？如果我要投资，我会直接换男友。那如果是电脑就是天才，然后可以靠那个什么写工程，然后赚很多钱，你还会在乎他的外形吗？我还是会希望他改变，尤其是牙齿，就是不是这个最惊人是因为后台完全没有知道这是谁哦、喔，啊、因为我有时候会遇到一些，啊、我刚刚没看到这个人的，没有啊，在哪里、啊？没有长得类似的吗？没有、啊，所以你说还有可能是可能哪一个？可是完全他跟我说话吗？不是你看他这个样子，你不觉得他根本就是对外形不在乎的一个人吗？對啊、他怎么可能会整形呢？而且他怎么会先说话？应该就直接来录啦。对啊，而且他的严重的是他的嘴巴，没有，我觉得他应该就是人生，他在乎的不是这些外在，对，比特币交易什么的，对，比特币交易很像。OK， 我很想了解他的心情。他是谁呀、啊？对，我刚刚没有看到。好，那我们来欢迎第二位，就
怎么感觉好像穿着那么强啊？完全不同人的感觉。他的体态也不一样了嘞。对，确定。你现在人生还有羽绒衣这件东西吗？没有，没有啊。那个是几岁的时候？这个是32岁的时候。那你现在是几岁？我现在38。看出来感觉更小了嘞。可是你32岁已经算是一个很大的人，你为什么会突然人生觉得说我要做改变？就是因为异性缘真的很差，就是一直没有交到女朋友。有交到，可是很快的就被分手，或者是女孩子都会冷淡我。你以前这样子交得到漂亮的女朋友？没有。所以你改变的原因就是因为想交女朋友。就是希望自己异性缘好一点嘛。对。所以你现在异性缘有好到你受不了吗？还行，还过得去。还过得去。有固定的女友吗？还是说一直换、一直换、一直换？目前的话没有，但女生朋友蛮多的。你做改变以前，你话有这么多吗？很少呢，因为那时候很没有自信。所以你现在话算多吧？还行，还算多。这个外形不一样，个性也改变了。对啊，很好奇他现在。有那人因为他以前讲话，应该大家对他都不耐烦。就是在外形这么严格，你这个很严苛哎 ，baby。我觉得你是心理有问题。因为我只是会觉得说他一定是非常聪明，我想要了解他，或者他有某些专业。你以前也不是什么很就是电脑工程师之类的吗？不是，我以前就一般上班族。那现在呢？现在还是啊，只是在自己家里上班。老板，你已经变老板了是不是？就是接家里的事业。哎呦，是，所以你是富二代吗？不算不算不算，真的不是。你家里是做什么的？我们是建设公司，然后做套房出租都有。你跟小优交往？跟小优交往过吗？小优的前男友。小优前男友。我是有一任女朋友是叫小优，然后她是。应该不是那一位啦，我们应该讲不同人啦。你算那位漂不漂亮？算漂亮啊，对。那是 OK。那我们来看旧的真面目咯，3、2、1，请拿。哇！不同人，天不一样的人，不可能，不可能，不可能。等等 ，OK， 你不可能，你有削骨对不对？没削骨，所以是减肥。没削骨，我瘦了20公斤，是先瘦再整形。对，先瘦再整形。你一定也有下巴，下巴缩鼻翼，下巴有做，缩鼻翼有做，然后双眼皮，双眼皮也有。嘴唇变好薄哦，嘴唇有切，切薄，切薄，怎么切？他就是把你这边翻开来，然后上面切一刀，然后这边翻开来，下面切一刀，缝进去，然后再缝回去，这样把肉给拿掉，然后再缝小一点。那你这样，你这样触感会有感觉不同吗？不会，一样都可以。你这样会有妈妈的感觉吗？不会，那只有刚做的时候会。所以你现在舌吻都感受到对方？那当然。可以。哎呦，你以前笑会这样吗？我不相信。你现在就是觉得自己是帅，所以他笑得很帅呀。你也笑是不是这样？男孩拍腿。你以前是不是这样子？是不至于啊，那只有跟男生在一起会啦，才会放得开。跟女生的话，我觉得你这个是最近才变得有这个动作吧？像是啊。而且你的站姿是不是也有改变？只是有一点想要倾斜。打扮也是。这样子吗？对，好像有一点，对，想装害羞之类的。是的，你是不是觉得大家都在看你？现在是啊。因为毕竟你是我们这节来宾嘛，我不看你也很奇怪。我相信他以前会这样，你以前看我，我真的会揍你。我都在那个时期这样子。他现在好有气质。他是牙贴，你有做牙贴的？对，有。我前面这四颗是，因为他以前这四颗是很黄的。然后这四颗我就去把它贴成白的。还会再整形吗？不会不会，这样就够了，这样就好。你这样花要花多少钱？我花几十万。其实很划算呢，划算耶。可是我觉得他500，主要是他认真减，他运动了，对呀，主要掉20公斤，那时候就很有差了，对不对？对，其实瘦下来就会好一点了。然后再配上五官稍微改变一下，还有衣着打扮啊，他的那个穿衣风格差好多。对，这也是。你有重新整理衣柜吧？把一些丢掉，全部丢掉。烧掉。我之后发现最简单的方式就是全部穿黑色，所以我衣柜里面全部都黑色。我也是有带特别安全安全去换什么这样。OK， 好，欢迎你。第三位以前，就是小学生啊，小孩照片不算啦，脸大一点的，他就是肉肉的嘛，脸红红的，普通女学生，从小就近视，这感觉还是高中啊，你看穿制服，就是国高中哎，好，那我们来欢迎第三位 ，And。
你们看出来几岁？看不出来。Hello， 哎、欸，你好，嘿，请问你现在几岁？我现在33。所以是什么事让你觉得我要整形？其实我只有肿眼睛而已，是因为我那个单眼皮，单眼皮画眼线不是要画的，就是超级粗吗？很像那个麦克笔这样画，那你可以不要画眼线。所以就是画的感觉比较有精准，大眼睛的感觉。对对对对对对对。那你应该没有花很多钱在整形上面嘛？因为只有眼睛而已。我是靠减肥啦。你减，所以刚刚就你说你减了，我减了。他像刚刚那个动作，我很真的很瘦你。但是你知道你调那个菜微调。哈哈哈哈哈。没有眼睛啊。听你话之前还没到。好瘦，好，你是几公斤？减重了几公斤？我是从90减到现在是60，减30公斤。嗯，是健康的减肥吗？健康减，因为其实我原本真的是吃太多了，太爱吃，所以导致发胖。所以只要吃成正常人的食量，就慢慢体重就会降下来。所以现在目前的身材你满意吗？可以，可以，就不会再继续减下去了。不会，因为我其实现在刚生完5个月，我那时候怀孕的时候又胖了17公斤。对，然后妈妈，对，然后所以等一下面具拿下来，我们应该会感觉不出来你有什么改变，是不是？会有改变了，还是会，只是眼睛而已，跟鼻子。啊？怎么又多补一个？因为鼻子原本肉很多，所以你也缩鼻翼，没有缩鼻翼，就是瘦了之后鼻子出来了。人一瘦，那个肉也会减掉鼻子的肉，对对对对，会变立体，对对对。好，那我们要来看 N 的改变哦，3、2、1，请拿。差很多哎！哇，很美耶！差很多哎！可是看不出同门，可是很漂亮，很漂亮一个人哎，很像什么日本的艺人的感觉。我还有点痣啊！哦，把痣点痣不算了，点痣不同。那你眼睛弄得很自然呢？对，就比较常被误会的是鼻子，鼻子是没动的。对，就是有整形医师，就是一进来就说你鼻子给谁整的，整坏了，就是变鹰钩鼻了，对，就是歪掉这样子。哦，所以你眼睛只是割还是缝？缝而已，很自然。所以真的是靠瘦身，所以你要鼓励大家是瘦身比较重要。对，有一次的过完年的开学，走去公车站牌的路上，突然心脏很痛。啊？因为可能过年都在吃啊，然后睡这样子，然后一动，然后就心脏痛，就觉得我好像真的因为太胖了这样。所以你是因为健康的关系，不是因为美貌还是什么？也不是说想要交一个帅男朋友。没有没有没有，是因为觉得我好像要死了。这个很重要。如果你差点要死的话，拜托请减肥。对，我快死了。那有没有因为？就不但救活了自己一命，然后还交到很帅的老公。就瘦了之后，就是还没有弄双眼皮，但是已经瘦了之后，就碰到帅哥，就现在的老公。哇，所以不是帅哥，我不晓得。有他照片吗？没有。他有来吗？没有没有，他没有来。那你觉得那位，你这个太很帅了。可以卡到眼睛。他怎么样？你看成怎样？他的刘海子卡到眼睛里面。所以我一定要拉一下，不然。你老公跟他比起来，谁比较帅？他吧，就他比较精致，他比较帅哥。你谢谢再这样子，你试试看。我是这样，你不是王嘉尔。谢谢谢谢。太过分，你射什么射你？要想换个姿势吗？所以你老公就是长得一般，是不是？对。嗯。所以你觉得？减肥之后最重要的是变得不会死掉。你心脏没在动过？没有，没有在动过，很健康。然后也可以跑步，可以做运动。对对对对对。然后还有长辈缘变很好了。我就是，假如我这样去逛菜市场的话，就是会被那个老板呼朋引伴就过来看这样子。就是说漂亮女生来，就看有个漂亮女生来买苹果。这句话很长哎，你来看，你来看，这样子，就看看有个女人真的来苹果，这句话要讲到，你还是去看，你还是换另外一个漂亮女生买苹果，很难，这个很难，这个不顺口，阿姨怎么可能会讲话那么溜？真的，是用台语要背啊背，用台语吗？中文，中文，所以你最爱去的地方是菜市场。对，就是逛一下，这样增加自信感。
你现在应该很有自信了。对啊，哎、欸，可是那比如说你是怎么瘦的？你可以跟大家分享你的运动菜单是什么？因为我其实很讨厌运动，而且那时候也太胖了，嗯、其实基本上跑不起来，很危险。对，你就是快走就好了。快走，然后戒掉。原本可能吃两个便当，就改成吃一个便当，只是这样子。对，然后饭你也照吃吗？照吃。那你这样子瘦32公斤要多久啊？六年，很久了，走六年才减完。对啊，过年快走。原来在看电视的起来说，我赶紧告诉你，你现在在哪？我没有。又坐回去。没错。绑在一起，我一起鞭打。我跟你讲，他六年，我怕可能壮年讲前面呐、啊，我花了六年减重 ，OK， 你花了六年过一般人的生活，所以你不是那种很积极，就是我要立刻瘦那种。不是，不要给自己太大压力。谢谢。好，来看一下。哦，这一次为了照片，好可爱啊！他应该是鼻子要变小吧？他应该有嘴巴吧？牙齿。哦，哎，这又长得不太一样。嘴巴吗？这已经有小整过了吧？缩鼻翼吧、哦。鼻子啦，他鼻子圆圆的。突然觉得鼻翼好像蛮重要的。对。你们很会找到缩鼻翼的人类来这个节目哎。好，他出来是真的只有缩鼻翼吗？还是说整个脸完全变得跟他现在不一样？没错。我们要来欢迎到的是第四位潘佑希，欢迎。长大了，很辣哎，完全是女强人的 style。对啊，所以佑希你现在几岁了？我现在32。32是缩鼻翼吗？就整组都改了。整组啊，整个鼻子切掉，然后换另外一组。整个鼻子构造都改了。构造？你有三个鼻孔吗？就是结构细容鼻啦，结构细容。那有包含缩鼻翼吗？有。所以你当时有人说你鼻子好大哦，这是这种事吗？就是我妈妈就说我这个是祖传的鼻子啊，然后说就是祖传很有钱的鼻子，她叫我千万不能动它，然后就说这是财富的象征。对，然后因为我真的非常穷，然后我就是打了4份工也存不到钱，我就觉得应该是我的颜值有一点问题，所以我就先去动了鼻子。所以你妈说祖传的鼻子会有钱，根本就是假的。对，你反而还过得很辛苦。没错，很辛苦。所以鼻子弄变小之后，真的有改变吗？动了鼻子之后，我就换了新的工作。然后就开始有存钱。对，就是从5位数变6位数这样。哦，就只是因为一个鼻子。对，我也说不上来的风水的改变。所以你第一次去就是想要改变，是因为真的是因为钱的关系吗？工作啊，还是有什么原因？有很大的原因是因为我比较没有自信，就是因为我小时候是痘肌，然后又烧烫伤，所以就是小时候都很常被嘲笑。然后我会觉得就是，有机会的话，我也想要改变，就是让自己变得更有自信。可是痘肌也怎么弄矫正呢？其实就是在国小的时候，我妈妈有带我去动手术。对，所以我也觉得她蛮勇敢的，怎么敢带我去动痘肌的手术？对 ，OK， 所以现在面具拿下来，我们会看到以前你的样貌的一点点痕迹吗？好像看不到。然后纹身是女人吗？除了瞳孔吧。瞳孔？瞳孔也换了。瞳孔怎么换？没有，因为我以前是倒鸡眼啊。哦，对，所以你那怎么换？就是被拉开了，就是间距不一样了。对，间距不一样。那还是你的瞳孔啊？对啊，还是你的瞳孔。是啊，嗯。所以牙齿是你的牙齿吗？牙齿也不太一样了。不是别种的，对，嘴唇也是吗？嘴唇也更新了，也更新。我们现在目前听到最多的是就是 Sherry 500万还是500？你呢？我少了他100万，400。等等，你有减肥吗？还是说你抽脂？我有抽脂，但是就是不是为了减肥，就是因为那时候就是小时候烧烫伤，然后那时候的技术比较粗糙，我被挖掉一块屁股的肉，所以就是我希望可以抽脂来补这个屁股的肉，让它可以圆满这样子。对 ，OK， 好，400万的改变，全新的佑希，3、2、1，请拿。不同人呢？很多，所以鼻子改变了，开了眼头，割双眼皮，对，假卧蚕，然后丰唇，
然后还有什么？你们还看得出来有什么其他的吗？下巴吧。你一定有提眉啦。提眉，对，就是拉皮吗？对。但这也是一个就是机遇，就是刚好被骗去做了一个其他的手术，然后就是刚好顺便提眉。他骗你做什么手术？因为我那时候其实就是想要把三根垫得高一点，然后他跟我说，他觉得我不是三根有问题，我是额头有问题，他就叫我去垫了我的额头，然后没想到垫了之后三根变得更矮了，因为你被垫高了，然后三，所以呢我就再去把三根垫得更高，然后两个在比赛就对了，对，然后你就长得很，我最高，我最高，那时候我就觉得很 shock， 就自己怎么长得很像外星人，然后最后是终于找到医生愿意帮我把这个额头拿掉，然后就只能因为额头拿掉之后就松弛了，必须要把额头里面的那些那个东西拿掉，然后再重新把它拉紧，对，然后拿掉那一刻才知道原来里面的那个假体都发炎了吗？就是里面那个假体是跟当初医生跟我讲的假体是不一样的。什么意思？上面是有 logo 吗？不是，就是他。为什么走上不一样？才就是他拿出来那一刻，他给我做纪念，然后他等我醒来的时候拿出来给我做纪念，然后他就说：“哎，你放的是这个材质。”我就说：“不是，我们当初谈的是另外一个材质，比较贵。”是细胶吗？还是？就是原本是什么卡？他拿出来是卡麦拉，但是他我当初买的是。你知道吗？到底是怎样的？你怎么那么专业？我刚听卡哦，卡麦拉。结果我那时候跟他谈的是 GoTest， 就是比较贵。对 ，GoTest 比较贵。你们都知道，你都知道吗？对 ，GoTest 是防水的那个吗？不是啦，是打东西进去的一个那个。它是一个材质，对，是一个材质。哇！所以其实你拿出来的是卡麦拉。对，然后我也是很讶异这件事。那你有回去找他们理论吗？这骗人欸。没有，因为其实我那时候是医美小白，所以他一定都有签什么同意书。医美小白是什么？就是完全没有医美的人，然后你完全都只会听咨询师跟医生的建议，你完全没有自己的想法的那种人。所以那时候我就是去因为我知道都会签，因为我现在是也是诊所的老板，所以我就是你自己开了一间医美吗？对，因为我觉得我自己是自由人，所以我就决定我要出来跳出来开店。哇！那时候就是想说，哎，我真的从头到尾太多故事了，连植发都可以植三次，所以为什么植三次？是失败吗？还是那时候就是女生不是很容易会有两二角是空空的吗？我就想要把它植起来，然后植完之后有点像清朝头，就是变平头吗？就不是有点像清朝阿哥的那一种，是整个很圆，就很像头套这样子，很假。对，很假。然后我也是后来开始去研究一些美感，我才知道原来设计发际线是需要美感的。对，所以后来我就做了一整套的功课，我才去跟医生做规划，再重新研究。所以你现在的发际线是？形状就是变成比较，就是比较会有曲线这样，对，会有真的一模一样，真的，对对，会有曲线，然后叫他帮我做个胎毛这样子。植发完植进去之后，它会慢慢自己流畅，对，它会慢慢流畅，就是一辈子的东西。而且我要自己蛮高的。我发现它有一个地方，你是不是酒窝也是做的？不是，它本来就是真的。酒窝，因为做我知道要怎么分辨，就是做的酒窝它不笑的时候也会有一个洞。哦，对，可是那个洞是不自然的。对，那个不自然，它是不笑就有哎，所以很奇怪啊，非常的不自然。哇，那你现在有另一半吗？我结婚有小孩。哎呦，有小孩。对，我有小孩。然后老公知道你是整形的。狂人，应该说就是我刚好在遇见他，我才刚开始整形，所以我其实这几年帮他换蛮多的。一直变一变，他有开心吗？他很 ，Oh my God, new girl， 他真的要拒绝抗拒这件事，而且他还帮我列了排行榜，就是哪一些时期你最美吗？他说就是在我身上，他觉得整形 CP 值最高的前几名的手术。所以你老公觉得 CP 值最高的第三名是什么？他觉得是。就是额头拉直，就是眉毛把它拉高，是他觉得最喜欢，对他最喜欢，因为很有精神，因为他觉得我原本看起来很像欠人家，就是没家的，很像欠钱一样，然后总是就是脸色很不好看的，但他觉得拉完之后很像温柔小姐。所以那个拉药会有很久吗？我觉得在肿胀过程很像 ET 外星，就这边整个都会肿起来啊。然后要多久才会消肿？七天，它很神奇耶，这么快，七天就直接变超美的。那二跟一是什么？第二名就是我说我去抽脂圆我屁股的毛。
梦。他虽然看不到出来，但他觉得我太有自信了，太开心了。对，因为我以前因为我的那个疤是除不掉的，我都不敢穿比基尼。但是我就是自从做了这个手术，我就 always 穿比基尼，就但是疤都还这么长，还是都外露在外面。但他觉得我整个人不一样，就是你变快乐。对，他觉得我变快乐，这心情好是很重要的。没错没错。第一名是？第一名是那个鹅啦。就是我刚刚说的那个温柔小姐姐，哦，就温柔小姐姐。第三名是龙鼻。比如说你是老板，那如果你遇到一个人，他已经你觉得他已经不要再动，可是他坚持说我还要弄，这时候你会怎么跟他说？还是你就让他弄？你可以赚他的钱。我不会，我通常会跟他聊天。就是我觉得，因为像我自己也有去，就是考一些心理咨商师的一些证照，就是想说，因为我们其实在这一块，我自己是做我自己是避雷针，那因为我都喊出这个口号，所以其实很多都是做失败的来找我。那其实他们这些人都是需要很大的心理建设，所以要先真正知道他的需求是什么，然后我也会跟他讲一些整形失败的案例，我会直接把一些真实的情况给他。会跟他说，其实已经够了，对对对对对。那弄完之后可能会变怎么样？会有什么后遗症？我会把这些分析给他听，那他就觉得哎有道理，然后他就会去评估自己真正想要的是什么。嗯，也是很健康的，真的。对，欢迎尤西。不要再弄了。对啊，可是他那个爪弄的真的不错哎，他开始五爪抓着弄哎。哎 ，baby， 那不然你拉一下，你现在就放松。不行啦，额头是吗？不要不要。不是啦，你拉一下，我看那个。他，你所谓的有精神会变怎样？因为你现在已经超有精神哎，现在是正常。我想说，他已经没有办法再往了，他没有空间，你没有空，你这样会很恐怖。你这样会太惊讶，太像了。行啦，你不要这样，不要这样，很恐怖哎。好像就不用了，不要。你这样很好，你又很惊讶，很美了啦。有啊，可是我觉得女生赢都一定都会这样子，就是明明状态已经很好了，可是还会挑自己毛病，真的。梦圆应该也会吧？我自己嘛，我是觉得就是虽然我很爱运动，但是我只要就是大概几天没有运动，我还是会有便秘的困扰，就是嗯的困扰，然后就有小腹是不是？对，而且我之前在有台的运动节目的时候，我那时候每天运动哦，那时候我的身材还是跟现在不一样。对，因为那时候就是压力很大，就是有很多观众在看嘛，然后压力很大，都睡不好，然后总是每天在练习。我觉得不可能，因为你们觉得运动就一定不会胖嘛，但那时候还是有点走样。我觉得我有影片给大家看一下，每天运动的人，我一定要变瘦。每天运动，大量运动吗？大量运动，而且是各种运动，什么铅球啊、跳高、跳远，各种都有。然后我那时候确实长这样，我后来就发现说，哦，原来睡眠没有做好的时候，其实你还是没办法好好的瘦下来。你应该好好睡觉吧？有，对啊。所以那时候我的朋友看到我，他就觉得不得了，你已经每天动，那如果你不动还得了？对。所以那时候我朋友就给我一个。就是好东西吃完以后，然后每天都睡得比较好，也比较不会做噩梦。然后我今天有带来给大家看。好哎。我今天来介绍的就是一个超级变瘦。哇，很有名哦。是很有名，而且他跟之前来的不太一样，因为之前有来过节目嘛，之前是 EX， 现在是 DX。哎，差别是什么？差别在于就是它里面的成分全部 double， 所以就是 DX。然后我觉得它很棒的东西呢，是因为它里面有那个。色氨酸跟韩国的专利伽马，还有日本的专利伽马，所以说它可以双重睡眠。像我是一个，就是很，因为我现在就是很喜欢自己想自己的脚本跟工作，所以我有时候睡觉的时候会脑袋一直转，很难好好休息。然后我就觉得很难，因为你会觉得好像有什么灵感呢，你就不敢去休息。但是我发现那样的话就会影响自己的状态，因为你只要代谢不好的时候，其实你隔天就没办法好好的顺利然后像我晚上有吃它的时候，我现在其实每天早上都代谢的非常好。好平啊，真的，我觉得好很多，肌肉都在哎。对，然后它里面呢，它有一个很棒的东西，是它有98%的茶多酚。茶多酚的话会激活我们的代谢，所以它可以让你早上代谢呢，晚上还继续燃烧，所以早上起来就是轻轻松松。哎呦，这是有代谢不好的人。我超常便秘的，但是因为我之前是吃他们家 EX， 我就觉得改善超多。EX 就很对，对，改善很多。然后我有个朋友，他在前两个月他96公斤，然后跟我一起在运动，然后那时候我就觉得他这样子有点太慢，因为他是一个男生，然后后来他就每天吃，然后跟我去运动，然后好好的休息。他现在已经86公斤，多久？两个月。
10公斤哎，对，因为我们就是健美的时候，就是会有那种吃的东西会很控制啊，就是他每天的热量都要赤字，然后也要去练习，然后外加有好好的休息，他三个有达到的时候，就会比一般人减肥还再快一点。所以他86公斤，他就跟我说，他觉得真的很有效。而且我想分享，我以前还没吃的时候，就是常便秘，然后好不容易有那个感觉了，就在录影或者是在工作，然后你忍耐忍，然后你录到一半可以，你要大，你可以大，可以吗？你是说直接大吗？太可怕了吧！然后你就会忍到那个感觉又过去，然后又大不出来，然后你就觉得恶性循环，然后身体就觉得很痛，很不舒服。对，所以说晚上就是如果它可以让你在燃烧的时候，你早上起来很干净的话，我觉得就会很轻松、很自在。而且它里面有一个成分是三效成立跟活性的蔬果酵素在里面，所以它可以帮助你排便，而且它里面还有一个专利的乳酸菌。哇，对，都是可以帮助那个畅通。对，起床然后顺利的排一缸，真的心情会很好。而且我很会吃，我是每一餐可以吃两个便当的人。其实现在台湾人越来越多人吃素，对，所以说超级酵素是吃素的人也可以吃。哦，所以说就是一个就是全世界人的福音。你听他干嘛？你听他干嘛？这个好像是恐怖。不是，我这个有给你带回去的，这只是我拿着，因为我怕影响烧。这个给你带回去哈，每天晚上睡前吃两颗，跟我去运动，然后饮食注意。哎呀，加油！好诱人。我觉得其实今天四位都蛮励志的，是，然后都有自己不同的故事。重点是他们现在喜欢自己的人生嘛？对啊，这个是最重要的事情。恭喜你们人生变得很好，谢谢。什么都聊，什么都不奇怪。哇，这句话好老派。嗯，快来订阅小姐不息地，记得分享、按赞，还有开启小铃铛哦。小铃铛是我要讲，开启小铃铛哦。叮叮叮。